不符合实际。传书送印、通信往来，有没有和尚传书带信当什么当间谍的？有啊，不是真和尚啊，化妆的和尚，用寺庙传递情报，把寺庙当成情报点，这传讯送信。通信往来嘛，商贾贩卖，好奇怪点。现在已经开始了，和尚要开公司了，要去赚钱去了。种种农业，出产宝物，守护原宅，妻妾男女，悉心复印，咒术使鬼。吉凶占相，吉凶，和合汤药，疗病求财，以自活命。和尚本来做医务啊，给政府是好的，但是求财不好了，疗病求财就不好了。不求财呢，行菩萨道；求财呢，得相反的了。这些个都破戒的，毁犯丝罗，贪着饮食，贪着衣服，贪着装饰，奇淫俗物，世间的俗物，他勤快得很，精进，但是呢，毁犯丝罗，行住哪法？背阴狗行，实非沙门，至生沙门；实非犯横，至生犯横。大忌十轮经啊，大乘大经是讲，在我们这个国度啊，没有流传，你说啊。为什么？大家看看内容就知道了。所以它不能流传，不能流传那是弘一大师提倡，提倡，对，是地藏三经提倡，但是学者很少。我在讲的时候，我也看到这些个问题。有的大德向我讲，说老法师不要讲大乘大经十轮经，何必自己暴露自己呢？让人家对我们的和尚这些那选呢？我说因为不知道才犯呢。那我们出家人末法当中。也有菩萨主持正法的呀，大家看看这个内容就知道了，跟咱们现在的时事看一看，所以说，大乘大经十轮经，译者给我们照相，照什么相？比较起来，中国还算好的。如果大家到过日本呢，看看日本的佛教，跟经上有什么差别吗？大乘十轮经就是末法的造像。咱们再看看我们现在的出家的形象。都不同了，不过我以前讲的时候，因为是在温哥华讲，
我印证的很多，很多。那现在这些个呢，都不再去讲它了，也不再去讲它了啊，为什么？为什么？因为啊，现代人，咱们说是没有善根无依法，就没有善根可依，也善可依啊，就是善根浅薄啊。反过来说呢，作恶的根性可很深重，深重。大家看着经文就好了，有些个经文呢，不能过分的，要这么自己去宣扬去好了，认识就好了。今天就讲到这里。梦参老和尚，1915年7月13日，生于今吉林省白城地区。1931年，在北京房山县兜率寺出家。一生学通显密，教通八宗，畅讲华严，力弘地藏，虽蒙雷泄之灾，33载，弘法心志未曾稍歇。于2017年11月27日，在大陆五台山安详示寂，享寿103岁。感恩梦参老和尚一生演说大乘，少龙佛种，缅怀风范。祈愿老和尚早日乘愿再来，慈悯度众，利乐有情。护持中华印经协会，邮政划拨户名中华印经协会，划拨账号1965848219658482，银行账号，银行代号土地银行005，账号012-001-194-788，012-001-194-788。护持印证经书、佛书、经幡、结缘品。生命电视向您问好。接下来请收看长老发语。上知识，天台四教仪，法四教已经讲完了，现在接下去呀、是讲修行方面的这个道理。四教仪的科判呢，解释四教仪的仪文有三大科。第一，证明十教，就是正说明五十八教的道理。就是刚刚到上次把这个原教讲完，现在是第二，略示观法。就是大科的第二，略示观法。观就是修观，就是天台有三指三观的修法。这里把这个教仪理论方面的道理说完之后啊，现在要讲这个实行正修啊。显示天台宗的教义啊，它是有教有观，也就是有解有行，以现代化来说就是有理论有实践。
啊，前面的教注重的节，那么就是属于理论方面，现在要讲的观是属于这个实行方面，啊，就是时间啊。那么佛法是注重在实地去修行，才能够得到佛法的真实利益的。所谓必定要这个依解起行，依解道行，有解有行啊，才算是真正在学佛。如果只注重在理论方面，有教无行啊，那就是有偏差的啊。那么只是了解的很多，顶多只是一个学者而已，不能够得到佛法的真实利益。那么现在私教仪虽然是注重在讲实教的理论的道理，但是最后也得简单的叙述一下对于天台的修行方法，所以科判叫做略示观法，简略的显示修观的方法。前面所讲的法法四教各个有它的修法啊，那么现在呢，这里总合起来加以说明。那么略示观法有两段，第一总是，第二别说。先总一说明，有教有观，四教修行的这个总一，正文就在第三十六页翻过来，第三十六页翻过来的最后一行，上次是讲到略明原教未经，现在接下去就是，略示观法的总是，总以显示修行的方法。正文里面说，然依上四教修行时，各有方便正修。然是转语词了，上面把这个方法四教道理说完了，现在要讲这个修观的方法，所以用个然字转过来。依照上面所讲的四教，就是藏、通、别、圆这四教，依上面所讲的四教各个有它的修行方法。藏教修虚空观，通教修体空观，别教修次第三观，圆教修一心三观。那么每一教都有它的修法，所以依照上面已经说过的四教要说明它的修行的道理的时候啊，每一教的修行各有方便正修，各指四教各个有它的修行之前的事先准备的条件，就是方便啊，方便就是要正修之前的事先准备啊，正修就是正在下功夫修观啊。那么这个方便正修是什么呢？下文接着就说，为二十五方便十圣观法。所谓方便，就是二十五种的事先准备，要正修止观之前的事先准备也有二十五种，五个五，五五二十五，那么因此称为二十五方便。而正修呢，正修是说明这个十圣观法，第一观不思议境以下的十圣观法啊。那么每一教就是藏通别圆四教啊，各个都有它的这个方便正修两方面的理论道理修法。若教教各名其文少，教教各名其文少凡。如果是四教啊，藏通别圆四教，每一教都要把这个教义说完之后，就要说它的方便正修。
这样子说起来呀、啊，听的人会觉得比较烦了。现在用这个烦字啊，是烦恼的烦，那么应当是用那个繁多的繁，繁多的繁，因为如果是每一教都这样子讲的话，文字太多了，那么听的人就会嫌这个文字太繁多了，那么用这个繁字啊，是因为文繁了，文字太广，文繁说的太多了，人家听得不喜欢而厌烦，发生这种情况才用这个烦字。但是文多的烦呢，不一定要会使人心烦。假如文多就会使人心烦的话，那般若部的尤其大般若经那不会有人看，那更烦了。那相同的文字啊，多的简直不得了，一部大般若600卷呢、啊，说一句也许是比较超过的话来说，可能有10/8，都是相同的话。没有看过大般若就不知道。假如你看过大般若的话，你只要看它30卷好了，不必多，20卷、30卷。你就会发现这个文字太烦了，相同的那么相同的文字啊，说了又说，说了再说，不晓得多少遍，那才算是烦呢，那才算是真烦。每一教说过方便正修只有4次而已，实际上比起大般若来不算烦，那么大般若尚且有人看下去，也未必就嫌他烦而厌烦了，所以这个烦字啊，也许因为这个编录的人呢、啊、是高丽国人，他用这个文字啊，有的时候当然是不会比汉民族的人用的比较恰当，所以这个烦字。如果是按照它的这个意义来说，应当要繁多的繁，那么用这个繁是因为繁多了而生起厌烦之心的烦了，不管您怎么说，总之如果每一教都要这样说的话，恐怕有人会嫌烦，所以现在就前3教不说，藏通别3教不说方便，不说正修，现在把它总合起来呀、啊，在原教说完之后啊，才总合起来说。所以意义虽一呀、啊，名数不别。每一教的方便正修，它的意义可能有不同的地方，意义就是不同了。虽然有不同的地方，但是它的名相、数目字啊是没有差别的。是相同的，藏教它的修行也应当要先有25方便，然后才论这个十圣的正修，不过它的观境比较没有那么深入而已了，那么论它的正修也有它的十圣灌发，教灌纲宗啊，就是用这种方法，并没有人嫌烦，教灌纲宗就是每一教。法华寺教的藏通别院的每一教啊，都论6机、4教、6机、10圣灌法，一一都说，都4教，每一教都一样的说法，文字啊、数目字是完全一样的，而内容不一样，所以说意义虽异啊，意义啊，它的道理前一个意，道理啊，意。下面一个意，心意的意是意思，它的道理，它的意思，虽然有不同的地方，但是它的名相的数目字是不别的，相同的，都是十圣灌发，都可以论6机，都可以说25方面。故今总名啊，可以意之。因此之故，既然是意义虽然稍稍有不同，而它的名数相同。那么不妨现在就把它总合起来说明，那么至于前3教啊，你可以按照这个原教的意义啊，把它类推，可以知道
所以说可以抑制。实际上要抑制是很不容易的啊。假如对这个天台教理不是彻底下过功夫的人，您叫他没有看到文字，只看到原教的方便正修，就要体会到藏通别三教的方便正修，那必定是个高人超人的智慧才能够抑制。如果中下根性啊是不可能抑制的，这只是啊作者啊编录的人呢、啊、一个吞词啊啊，他想要到这里打住，不是一教一教说明吗？只好这样说，您自己去想好了，你自己去动动脑筋吧，用意就可以知道了，不必我说了。作者的意思是这样子啊，那么实际上呢，中下根性啊，您就是说得很明白，他未必能够领会，何况没有文字要他去体会呢，当然是更难了。因此之故啊，藕益大师啊、住这个教观纲中的时候，他每一教都说，因为恐怕我们这个中下根性的人不能抑制的缘故了啊。那么如果要详细知道四教的这个方便正修，可以参考教观纲中啊，不过文字也很简了啊，如果没有细细去研究啊，也很不容易了解的。这就叫做总是总以显示四教同样有方便正修，现在是总合起来说明的。下面就按照这个方便正修两端啊来做一个简单的说明啊，就是下面就是略示观法的第二，别说，别，个别，就是二十五方便十圣观法分别一一说明，所以叫做别说。那么因此就分为两段，第一，二十五方便说明二十五方便；第二，说明十圣观法，十圣观法。那么现在就得先讲二十五方便，这里有三段，第一标列，第二别示，第三解释。就是对于这个二十五方便呢，虽然是简单说明，那么也得先列出它的名目，所以标示列出它的名目叫做标列，然后按照这个无二十五方便呢做一个简单的说明，叫做分别解释。说完了总结上文啊，所以叫做解释。那么正文里面两行多的文字就是标列啊，言二十五方便者，什么叫做二十五方便呢？是哪二十五种呢？下面就把这个名相列出来，素为五科，把这个二十五种把它合并起来呀、啊，因为它是五个五，每一个五是同类的，是五个五，所以把它啊收缩起来，分为五科，就是五类啊。一，具五缘；二，合五欲；三，去五盖；四，调五事；五，行五法。这一段就是叫做标列，标是它的二十五方便的名目，列出二十五方便的五科，所以叫做标列。要说这二十五方便之前呢，我们应当要先了解天台止观啊。陈隋时代，就是南朝的陈朝到隋朝统一啊，这一段时间出现在中国的一位了不起的天台宗祖师，就是智哲大师啊。智哲大师他在大书妙悟之后啊，以无碍辩才说出天台三大部，所谓法发玄义，法发文具，这是注重在教理方面。摩诃止观呢，就是在修观方面的一部最完整的大书。那么智哲大师一生所说有关止观方面的
著作呀，它的文字，按照它的义理来说，有三类，就是有圆顿止观，有渐次止观，有不定止观，这三类，圆顿止观呢、最圆最顿的这个修法，圆顿止观就是摩诃止观，摩诃止观呢是智者大师在隋朝隋文帝的开皇十四年，隋文帝开皇十四年呢，就是西历纪年的244年，距离现在1700几年前，开皇十四年的夏天节下的时候啊，智者大师在荆州的御前寺，在御前寺啊，为当时的学子们讲这个摩诃止观，90天讲下的摩诃止观，由他的弟子张安尊者把它笔记起来呀、成为一部摩诃止观，就是现在在藏经里面的一部摩诃止观。本来写作10卷，但是他每一卷都分上下，比如说卷一有上有下，一直到卷10各有上下，那么因此就成为20卷的摩诃止观，那么这是最大部的，那么称为圆顿止观。这一部摩诃止观呢、一直到唐朝中叶，金溪湛然大师有加一注解，叫做摩诃止观普行，下面还有三个字叫做红传解，简称就叫做止观普行，辅导摩诃止观来流通的，那么就是一部注解。他这个摩诃止观普行啊，非常这个价值之高啊，那是非常之高的。为什么这样说呢？不但是佛门中对于这个止观普行啊有大用，就是儒家这个研究中国文学的，他也要参考这个止观普行，看看这个神元安的那个中国佛教史籍概论里面就可以知道了，他对这个止观普行啊赞叹有加，而且他举出在古代那些儒家并不是佛教徒，他只是一个大学问家，研究中国文学的无论是经史子集，他都要有这个辅行的帮忙，因为这个辅行里面他当时揭露出来运用在摩诃止观里面的好多文字啊，是中国文化的古代的那些著作，经史子集啊，四库全书里面有的现在已经看不到的在当时不容易看到的，可是他在止观辅行里面都能发现，甚至有这个学者呀根据止观普行啊，把他有关经史子集的那些文字都把它揭露出来成为一部书而加以流行，可见这个金溪大师的学问之博呀不但是对于佛法博通，而且博通到中国的古代所有的文学，经史子集无法不通，所以才能够运用在这个辅行里面那么这是帮助圆顿止观的解释，就是摩诃止观，这是叫做圆顿止观，最详细说的最理想最好的，在唐朝初啊还有把它翻成梵文呢、传到印度去的所以有一位大德他曾说过，他说并不是说要从印度来的才好，我们中国的祖师啊有许多很了不起的著作，印度也没有的他说举个例子，摩诃止观就是他说智者大师的摩诃止观还要翻成梵文传到印度去可见我们中国人呢对这个教理的研究啊，那真是很了不起的发现他有发前人所未发的地方，所以这部摩诃止观最负盛名。
这个叫做圆盾止观，其次是所谓这个渐次止观，就是按照次第来修，由浅入深，由下而上啊。这种渐次止观呢，有一部书叫做《是禅波罗蜜次第法门》，简单称它叫做次第禅，次第禅门。这是智者大师在陈朝的时候，他还年轻的时候啊，在陈朝的陈玄帝啊，大眷元年，是西晋的569年啊、那个时候智者大师就在这个瓦官寺啊、在瓦官寺啊讲这个次第禅门，以摩诃止观在前啊、前20多年就讲的。那么因为这个摩诃止观讲了没有几年了，智者大师就入灭了。智者大师是在隋朝开坊17年入灭的，他14年讲摩诃止观，17年就入灭，就涅槃了。而这个渐次止观是还是在陈朝的时候，那么当时讲这个次第禅门呢，有他的弟子法神法师啊把他笔记下来，但是笔记下来之后啊，文字显反了啊、张安尊者的文字比较好，再加以修饰啊、那么现在流通的次第禅门的本子啊，就是这个由法神法师笔记下来，经过张安尊者修饰过的文字，很优美啊、那么上面这两部大书，就摩诃止观跟这个渐次止观的次第禅门啊、详细叫做是禅波罗蜜次第法门，台南湛然啊、湛然寺啊，都有啊、把它引印流通啊、因为那个湛然寺的开山慧峰法师他是学天台的，而他的弟子们为了要纪念这个慧峰法师，纪念他的师父啊，所以就把这个天台的教典尽量把它翻印出来，差不多都是根据这个木板古书啊加以引印出来啊、摩诃止观有单正文，只是止观的正文的摩诃止观，现在引印出来就是一后册啊，精装一册。是禅波罗蜜次第法门这一部书，我有一部木板古书，木板的有10本啊、那么也是借鉴湛然寺把它引印出来，现在也有啊、流通本，这个引印本呢就也是印成一册一后册啊、精装一本呢啊、叫做是禅波罗蜜次第法门，现在都可以在台南市的这个湛然寺那边呢可以请到啊、这个不过这个文字啊六朝文字当然是比较古老啊、不懂文言文的看起来就比较辛苦一点，就是其次是不定止观，渐次是按照次第来的啊、还有一部叫做不定止观，这个所谓不定止观呢就是可见可顿啊、那么也可以做渐修的这个阶范，也可以做顿修的用途啊、这个叫做不定止观，就是六妙法门，另外有一部六妙法门，正是智者大师也是在陈朝的时候啊，陈朝的宰相就姓毛名喜，这一位宰相啊，他一学佛，那么亲近智者大师，要求智者大师啊为他说一个这个修行的方法，那么因此就跟他说这个六妙法门，就是速随止观还静这六个字，速随止观还静这六个字，就六种法门非常微妙啊，速息随息修止修观还静这六门的这个修法，叫做六妙法门。这部书后来失传了，最近啊就是民国初年的时候才从日本那边请回来，现在这个大正藏里面就有六妙法门啊，那么现在也有单行本流通的，那么往往因为文字不多啊，是附在这个小止观的后边啊，那么它论止观有圆顿止观、渐次止观、不定止观，有上面三部，而这三种的止观的修法的入门书啊，另外有一部简称叫做小止观，详细的题目啊叫做《
修习止观坐禅法要啊，修习止观坐禅法要啊，它的简称就称为小止观。所谓小啊，不是大小的小，就是简略的意思，可以称为略止观。摩诃止观是广本的，小止观是略本的。对摩诃止观而言，叫做小止观，是一部简单的略本啊，也叫做同盟止观。这一部书啊，就是修止观的入门书，修止观的入门书。假如初学修止观的人，一开始就看圆顿止观、看摩诃止观，恐怕很难入门。一开始看见次止观、是禅波罗蜜四谛法门，恐怕也很不容易了解。那么必定先从这个小止观下手，启蒙啊，修止观的启蒙。那么这部书是智者大师啊，应他的俗家的哥哥，就是陈真啊，因为他的哥哥他想要修止观，但是他做官忙不过来，而且有人说他会短寿，他怕死，那么就要求他的哥哥、他的弟弟啊，智者大师说：“你的修法能不能教给我啊？”那么智者大师说：“没问题，你只要按照这个止观的方法去修啊，您就能够正负圆收。”那么就是著作这部小止观，用意就是要给他的哥哥啊，在家能够修习的这种小止观啊。但是文字里面这个二十五方面很多都是好像对出家人的讲法，那可能都是根据这个见次止观啊，跟这个圆顿止观里面的文字嘛，它简略浓缩出来的啊，没有改写，所以呀、有好多文字上看起来好像是对出家人讲，可是他的哥哥就是利用这一部书啊来修学这个止观，后来得到圆寿啊，不但没有短寿啊，寿年增长，身体健康，所以有好多人依这个小止观去打坐，学习打坐，这才是正轨的打坐了啊。现在一般学打坐的往往有些会发生错误啊，学到这个外道道门的打坐啊，例如有些什么达摩做工啊，还有什么其他的这个道门的做法呀，那都是把这个道教的做法混合起来的。那么就是这个讲维敲居士起初修学的时候，也是看着这个道教的修法的打坐啊，所以他开始的著作叫做《因势直进做法》，那是有掺和这个道教的东西的。后来看到小止观，才知道要小止观才是正轨的做法，那么后来才把它改编啊。那么因此之故啊，这个小止观就是修止观的入门书啊。那么去年我曾讲过两次啊，一次是为同学们讲的，因为时间短，只讲了三天，那么太简单，只是单讲那个前方便。一是用客家话也讲了一个大意，讲了九天啊。那么如果你要一定要专门研究这个止观啊，要按照上面的入门书去下功夫啊。现在这里呀、只是提示一个大纲，简单的介绍，不能做专门学问去研究的啊。假如你有心要学止观，那必定要按照上面所说的啊。那么第一步，先从这个小止观入门，先研究小止观，先把这个小止观学好了，然后啊再去研究这个次第禅门。以我个人的经验呢、对止观的教典有个次第的修学方法，第一，先学习小止观，小止观学好了，第二，看这个是禅波罗蜜次第法门，就是研究这个次第禅门啊。因为你把次第禅门学好了，把那些有关禅门的名相啊都有一个概念，例如八倍舍、八解脱、八圣处、十一切处啊、十二门禅、通明禅，这些道理呀、在这个次第禅门里面都有说明啊。那么如果不看这本书，一下子就看圆顿止观啊，恐怕不容易了解，因为道理太深，开头的道理很深。
所以我认为第一先看小止观，第二看次第禅门，第三看六妙门，第三看六妙门。那么这些都有一个概念了，有一个轮廓了，然后啊再来看圆顿止观，看摩诃止观啊、那么这样子就可以把天台止观了、一览无遗了啊、那么好好把这个文字方面下过一番功夫之后啊，然后再去修学，那就会有很大的成就的。现代的人因为没有这个时间啊、那么很少能够把这些止观呢好好下功夫去修学去看的啊。如果能够做到，那是很难得的啊，因为这是一个在佛法里面专讲修行的啊、修止观的根本法。因为佛法的修定修慧啊啊，总不出止观，所以杨仁山居士啊啊，他曾说过：“止观法万事思。”他说这个止观的修法呀，是万事修学佛法的是老师啊。修学佛法就是平常所说的所谓如来禅，你必定要修止观，不修止观就不算作修学佛法啊。所以起心论讲到后来也是叫人修止观的，所以这个止观呢、啊、站在佛法的立场啊，是有很高的地位，很重要的一门。那么这是因为要讲这个二十五方面之前呢，先把这些教典，天台的修观方面的教典呢，做一个简单的介绍。各位如果有心要研究的话，要学习的话，可以按照上面这些教典呢去学习。小止观的书比较容易看到啊、还有高登海居士啊，他一生就是学习天台止观的，他对这个小止观呢他有很深入的研究，他曾讲过小止观，那么写了一部小止观讲义，后来要适应现代人的看法呀，就把它改名啊叫做佛家静坐方法论，佛家静坐方法论，有这个题目啊很吸引人，现代人想要学习静坐都要看这本书。那么这部书在商务印书馆呢运行流通啊、是小本子，字太小了，不过里面错字很多啊、我去年曾把它看过啊，曾编有一个刊物表，哦里面错字有好多的啊、那么这个静坐方法论呢、啊、里面有独到的见解，值得我们初学的人学习。如果是要研究小止观，这是一部很好的入门书，可以做参考。单看原文呢、啊、不容易了解，假如你看这个佛家静坐方法论就比较容易了解。虽然是这个著作里面未免少少有一点不大理想的地方啊，但是呢好的地方还是占了十分之九的，是很了不起很难得啊、如果要研究小止观，可以先参考这个佛家静坐方法论，现在已经出版到第九版了啊、它一版出多少本不得而知，但是既然出到第九版，翻译第九次了，可见这部书的流通情况了啊。那么其他也有宝镜法师的修行止观坐禅法要讲述，就是一种讲解的讲义啊。那么也还有简单的单说小止观的这个二十五方便的啊，就是二十五方便几要素简单的说明啊，也是由这个宝镜法师说的，在他的全集里面都有记载。那么其他现代人也有一些现代人的研究啊，不过内容如何我没看过，不敢做随便介绍，不过我认为看上面所说的这两三部书是可以做修止观的入门的。那么到这里为止，我们言归正传啊，讲到我们现在本子上的文字啊，这里所说的总是啊，要先了解这个总是的无无二十五这个文字啊，它为什么有这种的事先准备的条件，为什么要具备这些条件，
都有它的用意的。那么要修止观之前呢，是需要具备这些条件的。那么这并没有超出这个四教的范围。就在原教来说，前面所讲的五品，第一的随喜品里面的那个讲这个随喜的时候啊，讲五回法门的开头都有讲到啊。那么所谓正修，那个正修止观呢，现在就是讲这个道理啊。前面那个五回呢，就是助修，是助修，这是正讲自修的道理。要正修之前要具备这些条件，就是要五五二十五个方便。那么第一就要持戒清净啊，那么这个具五缘啊，具五缘呢就是五种助缘。第一持戒清净，第二衣食具足啊，第三闲居静处啊，第四细住远屋，第五啊尽善知识。那么这是第一啊，第一的具五缘。具五缘呢就是这五类。为什么要讲究具备这些条件呢？这个五缘当中的第一持戒清净，假如你学佛的人修止观不持佛所制的戒法那就没有办法离开这个恶道的因缘要离恶道因啊，必定要持戒所以持戒清净的用意啊，就是要修止观的人呢、啊，远离这个恶道之因，三恶道，第一恶鬼畜生，远离恶道之因，持戒就升天做人呐、啊，不至堕落三恶道。所以持戒清净啊，就是为了要离恶道因，所以要持戒清净，这是第一。第二，为什么要衣食具足呢？没有衣食的这个。平常的这个需要的这个就是维持生活最起码的维持生活的这个条件，那你的道心啊就没有办法相续，会发生阻碍，所以要远离这个希望之源假如你没有衣食具足，没有人帮助你衣食不足的话，那一天到晚忙着衣食啊，那你修行就会打了很大的折扣，不能专修。这都是越专修的时候，例如打气专修那种情况讲的。平常时修行啊，当然不妨啊，一边讲究这个筹办衣食方面的工作，一边修行，这是平常时。专修的时候就要一切准备好就在专修的时候啊，可以远离对衣食的期望之远呐。第三，要有闲居静处，有安静的地方啊，来专修止观，因为太杂乱的地方，杂音太多的地方，心静不下来。初学的人心静不下来，静不下来止观就没有办法修好。所以这个具五缘的第三个条件呢，要有闲居静处。既然有闲居静处啊，自己要细住圆屋啊，把这个平常的杂物啊要把它停止下来。假如不把杂物停止啊，不能专修。这是讲专修的时候，平常是早晚课自修啊，那是不在此限。当然是一方面做自己的工作，一方面有定课用功修行打坐都可以的。但是如果是像打气一样的专修，那就要细住远屋第五，要尽善知识没有善知识清净啊，有问题没有人帮助你发生什么问题有疑问的时候，没有善知识可以帮助了解，也没有人鞭策，懈怠生起来没有人鞭策。所以因此之故，第五啊要有善知识那么这就是第一，具五缘，需要具备这五种的助缘呢，才有办法把这个修止观的修法做好。所以现在就先讲这个第一，具五缘那么现在可以看出正文看出正文。初，名五缘者，就是先讲第一句五缘的。五缘的名相嘛，刚才我已经提出来了
那么他这里没有把一一的名相列出来，就按照这个五元的第一啊，先讲持戒清净。一，持戒清净，第一个条件就是要持戒清净，受持佛戒，如法持戒，一戒为师啊。为什么要持戒清净呢？下面引证经文说，如经中说，好像经文里面曾这样说，一因此戒得三诸禅定即灭苦智慧，是故比丘应持净戒。这一段文是出在佛遗教经，佛遗教经，遗教经里面佛对弟子们说啊，波罗提木猜就是佛弟子的大师啊，就是佛灭度以后一戒为师啊。为什么要一戒为师？依照这个戒法持戒，一因持戒就得生诸禅定即灭苦智慧，戒定慧三无漏学啊。楞严经里面是说由戒生定，因定发慧，是这名为三无漏学啊。现在这里根据遗教经说，戒能生定慧，定慧都由戒生啊，所以依这个戒法持戒清净就能够得到禅定，也能够得到灭苦的智慧啊。智慧能灭苦就是断烦恼了，烦恼断苦就灭了，所以叫做灭苦智慧啊。有智慧才能断烦恼，烦恼断才能断灭苦恼啊，所以叫做灭苦智慧啊。因此之故，佛弟子以比丘为首，应当要把戒持得清净啊，应当持净戒，就是把戒好好持好，无论大小重轻都要如法持好。那么虽然单指比丘，这是根据佛遗教经讲的，佛遗教经是佛临江入涅盘的时候对比丘讲的话，所以都以比丘为首。那么比丘啊，是佛弟子四众弟子的上首，所以比丘为首啊，其他四众弟子通通包含在内。那么戒法的分别有在家、出家、大小二神二圣啊，我们留到下次再讲，今天就讲到这里为止啊，下头。在网络先进的时代，人人追求视觉上的冲击，不少人会分享与宠物互动的影片。这天我也登上了网络，即将表演的是一场喂食秀，而我即将成为饲料，被一只巨蟒把玩。眼前的巨大利齿是我最后的记忆。透过大师傅的接引，我来到了天堂，这里有许许多多不同遭遇的同伴，因为这里的慈祥安和，大家都过得很开心，而且这里的一切似乎都是真的，是真正属于我们的天堂哦。
海獭拼死喂子。从前有一位猎人，一位专门捕捉海獭的猎人，每天他都会到海边去捉海獭。这一天他刚到海边，便看到了一只大海獭。好大的一只海獭呀，今天的运气可真不错。虽然海獭在水里异常灵活，可它上岸后却行动迟钝，所以这位猎人没费什么力气就抓住了这只大海獭。这只可真大，皮毛也不错，这一身皮毛肯定能卖个好价钱。猎人剥下了这只大海獭的毛皮后，就把尚未断气的海獭藏在了草丛里，准备傍晚的时候再拿走。果然好大一张皮，这海獭真的太大了，就先藏在这儿，等晚上再回来拿。到了傍晚的时候，猎人回来寻找那只大海獭了，发现不见了。奇怪，我明明把那只大海獭藏在这儿呢，怎么会找不到了呢？傍晚归来的猎人寻遍了那片草丛，却怎么也找不到那只大海獭。再仔细一看，猎人猛然发现草地上依稀沾着血迹。这是那位猎人沿着草上的血迹去找寻，在血迹消失的地方，他发现了一个小洞穴。猎人探头往洞里一看，不禁大吃一惊。原来这只大海獭忍着脱皮之痛，挣扎着回到自己的家，就是为了喂这两只嗷嗷待哺的小海獭最后一口奶。我真的不应该打死不害他。从那以后，我便放下屠刀，来到这里出家为僧了。饮食最基本的目的是为了果腹，最高的目的是为了美味，而在果腹与美味之间，其相去何止百千万里。可是我们的味觉由入口到喉咙只有十几公分，过了咽喉就什么都感觉不出来了。我们何忍为了这十几公分的感受而残杀如此多的生灵呢？这是一位出家僧人亲自讲述的事情，希望所有见到这个故事的朋友能把它讲给您所见到的每个人听，希望他们都可以在听到这一则故事后内心会有所触动，进而学习戒杀放生。